现在哪有分过年分暑假，分分秒秒航空业大爆发，抢客人、抢飞机、抢座椅、抢航点，眼睁睁看着钞票满天飞。但是探及右手性命爱狗啊，四个小时通关，好不容易登机了，两光机长就和全机哭等一个小时，打劫的机场差点撞机，连降落都要凭运气。我们老师来告诉我们，哎，花钱买灾难谁要啊？四年的疫情封锁期过去，对，报复性旅游开始来了，而且五六七八九月是航空旅游的最旺季，现在马上要点燃战火。马上长荣就说了，嗯，我们泰国来回不用到了万元，所有这个泰国机票下杀到七二折。是，好，你现在这么多人，我告诉各位有个很恐怖的事情。哪里？桃园机场容纳不下了。哇，那怎么办呢？现在大家都有个经验，是你现在到桃园机场下，因为空调不够，对，不知道都什么都接驳车。是，现在好多人都用接驳车。幸好一个好消息来了，这个桃园机场宣布是第三航厦西侧廊今年年底就要启用了，千呼万唤啊！2027年是全面启用，对，增加2000万人次的运送量，这样我登机不用等那么久了。而且肥水不落外人田，这2000万人是第三航厦，是谁优先？华航、长荣、新宇航空，国航先用啦，100%是国航先用，所以大家不要再怕要接送了。好，最赚钱的是哪个航空公司？哪一家啊？就是阿联酋。台湾人很多搭阿联酋，为什么到欧洲都转阿联酋？对，阿联酋在去年居然带了5190万名旅客，真难想象的数字啊！收入330亿美元，是净利哦47亿美元，不简单啊！创下有史来最高盈利率，而且我觉得做阿联酋员工真好。11.12万2000个这个员工，是每个人加发20周的奖金，好开心啊！好，这么多人来旅游，飞机量这么大，会出什么事情？会出什么事？忙中出错哦，各式各样忙中都会出错。来，我跟你讲最恐怖的，这个是日本的福冈机场，到福冈要小心。这是日本航空这个 JAL 的一架飞机，是。他在跑道上已经要滑行要起飞了，对，你知道他时速多少？120公里，准备冲了哦，准备冲了，是，就一本日他母公司日本航空的飞机从这个备用道转进跑道，又来了。之前那个自卫队那个不是在撞了一个自卫队上的这两个民航机撞在一起，天大地大的事情。结果正要起飞这架飞机紧急刹车，刹住了。马老师，刹住了你还有什么好讲的？各位要知道，飞机紧急刹车是天大地大的事情。当一架飞机紧急刹车之后，这架飞机 不准再飞，因为紧急刹车不知道造成你任何的事故。那我机上200-300人怎么办？全部重来，全部重来，耽误行程。你看，就为了这一个误入。好，那我再给你讲，这么多人，英国前阵记不记得？他居然自动通关系统是故障4个多小时。各位要知道这故障有多严重，英国是15个机场跟所有的车站全部用自动查验通关系统，它是面部辨识的，是你一故障全部完蛋，全部不能自动通关。你看看这个乌乌压压的，全部都是卡在那个进退两难啊。对，所有的机场所有的车站全部都瘫痪掉。所以你就知道现代科技越发达，人类越发达。我再跟大家讲个英国的这一架飞机是英国捷航，是这个机长在打电话干什么？在道歉。他没事道什么歉呢？因为他迟到了一个半小时，迟到一个半小时。你说乘客全登机了？对。那结果他打电话，对不起，因为我去买披萨。你再说一次，你为了买披萨让大家等你一个半小时？他说他为什么买披萨？第一个，他说每个机组人员每个人只有2个3明治，是太烂了。我不吃这么烂三明治，你不早一点买吗？第二个，我就去买披萨，就排队100多人，他又不让我插队，好烂的披萨店，所以我就只好排队，耽误了你一个半小时的时间。你看看有这种事情，结果一听了以后快火大了。好，我再给你讲个恐怖的事情，这是澳洲，
兰威尔斯，是他是一个驾驶带了一对一个65岁的女生，一个60岁的男生旅客，是他要飞，结果注意看，起落架放不下来，起落架放不下来，他都要降落了，越飞越低耶。对，起落架放不下来，怎么办呢？完全没起落架，最后再拉起来，机腹着地。哦，注意看，他还是准备要降下去，有火光哦。他又看到火光起来了，居然用机腹着地，磨了磨了磨到地面了。是看这技术多好，居然用机腹着地。是，哇，欢呼声通通响起。好了，我现在要跟大家讲一个我心目中航空史上最可怕、最难忘，但是伤亡最少的一件。你有看过敞篷机吗？敞篷车吧，敞篷机有敞篷机。哎，那云霄飞机，你坐在座位上，在那边坐云霄飞机来，我给大家看一下，这实在不可思议。看云霄飞机，你坐在这个是飞机啊，这是飞机，这下面你知道吗？哦，这样就看得出来了，敞篷机。好，它从希洛国际机场飞到檀香山国际机场，是，你说这两个机场。飞一次多少时间？35分钟。是，你知道他一天要飞几次来回？几次？16次。一天来回，一天来回就16次。好，结果这个是他第9次。是，一起飞的时候，我告诉你，飞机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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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响。哎呦，他嘎啦响，大家都不以为意，因为这个老飞机了，大家觉得已经习惯。你看这个，哇，好可怕！我告诉你，起飞之后，放一下就巨响。居然上面的天花板整个不见了，不见之后，它飞多高了？人会不会被吸出去？我给你讲，它是飞到23分钟的时候，它总共35分钟嘛，对，飞到23分钟的时候正在爬升，它20分钟爬升，15分钟下降，是，它总共35分钟。我给你讲，机长跟副机长那个天花板一飞出去，对不对？他们两个都往后拉，一往后拉，头一看，看到天空，看到天空，你讲对了，好可怕，看到湛蓝天空。还有一个，第二个。没氧气，马上带氧气，瞬间要昏迷。第三个，两个人讲话，对方听不到，那风声太大了。哇，副驾驶跟正驾驶坐在隔壁，你看他这个是很前端的，整个屋顶不见，离他很近呢。对了，他已经看到了。然后第四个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来了，面罩有掉下来，这些乘客都有弄了氧气面罩，氧气管子断掉，更没有氧气供应，那会出人命啊！那出人命，因为那么高空是没有人。然后最可怕的一件事情，居然有三个空服员还站在这边服务。三个位第五排，那不是被吸出去了吗？好，来各位看，这正驾驶，对，这副驾驶，副驾驶当时飞完这一趟就要升阿罗哈航空有史来第一个女性的正驾驶。所以对他是生命很重要的一次，这是座舱长。对，座舱长他是35年座舱长，是阿罗哈航空最高阶层、最资深座舱长，身经百战了。他在第五排，哇！一天花板一飞出去，他跟着飞出去，他跟着飞出去，因为他正在送餐呐、他整个人就飞掉了，不知道到哪去了。好，来大家看，这位空姐叫本田，她当时在16排，是。飞飞出去了，咻一下风把一吹，断起来撞了机尾巴，是头撞了机尾巴，血流无注，但是他还在机舱里面。对，最可怕的是这个空姐不要掉下去就好了。他在第二排，第二排是一定要飞出去。天花板一打开的时候，一个板子打了他头，他瞬间就昏迷，昏迷被风一吹，他旁边坐了一个日裔的美国人，是一伸手一把拉住他，拉住他。对不起，拉住他的左手，是一把拉住他左手，就这样扯到，他整个人飞起来，他把他扯到，就这样一从头到尾就一直抱，救命恩人呢，就抱了他，所以一个是被冲了冲底，一个被他抓到。好，结果一起来之后，第一件事情要先降到安全的高度，不是氧气的高度，是是，全机都没氧气。对，第二要降到氧气高度，第二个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各位观众看一下。当这里没有拉扯的时候，机头往下垂了1公尺，这会不会断掉啊？就是机身机头差了1公尺，差1公尺，所以再来就整个飞机断两截了。最淡1公尺还没完，空中解体，他找到
毛伊岛的有一个备用机场、哦、要降下去，是，结果前面一个3000公尺的山挡在那里，你要撞山了吗？你要是爬过山，要不然是绕过山，但它机头是垂的，爬山也爬不上去，绕山会不会解体？告诉我后来怎么了？我告诉你，绕完山幸好没解体，一命大，到了机场一放起落架，主起落架灯亮了，砰，放下去了，前起落架灯不亮，完了，灯不亮，不晓得放下去没有，那你的鼻轮不就要磨地一路？不行，它机头掉下去的、哎、它不能够，它不能一天就栽下去了，飞过塔台，它不敢降落，飞过塔台问塔台，我的前降落起落架有没有放下来、嗯、塔台说救命啊 ！OK， 有这一辆敞篷云霄机是九死一生，但是居然最后看安全降落。哇，谢天谢地、啊！只有一个座舱长飞出去，蓝星飞出去。你现在如果到檀香山机场旁边有个公园，就叫蓝星公园，就为了纪念他，居然只有一个不幸空服员丧命，但是有65个乘客受伤。哇，各位，旅游旺季，希望大家都旅游平安，不要出任何的事情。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